今天跟大家分享了怎么做辣菜脯。辣菜脯其实应该说，在台湾的便当菜也好，或者是你没有食欲的时候，辣菜脯是个非常非常好的配菜。你拿到手第一件事情要先洗。如果说你的辣菜脯没有很咸，那你稍微洗一下就好了。它咸的话，你可以稍微再搓一下。我的习惯我会先煸菜脯，因为它是盐腌，如果用油去炒的时候，你可以把梅香味把它炒出来。那个香气很重要，那油脂可以稍微多一点。菜脯它需要油脂去煸炒，它会香气比较油。一个好的菜脯啊，真的是很过瘾的一件事情。然后辣椒把它炒到有点偏软，香气才会出来。你现在一放进去，明显那个蒜头香跟葱的香味就出来了。那可以稍微煮到那个蒜啊已经软了，蒜的那呛味炒掉了就差不多了。每天就盯着蒜头跟盯着那个辣椒，辣椒有点回软，蒜头我要炒到它有点软，但不要炒焦哦，不要苦掉了。在家里面，你可以先把它做起来，冰在冰箱里面，因为它毕竟没有任何防腐剂。这个光是便当，下给我跟你说。